Hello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 Y 小浩，欢迎回来浩来 Reaction。那今天呢要来 Reaction 是喵的新歌，它这次的新歌名称叫做 Burning Up， 就是今年的歌曲怎么很多的都在 up 啊，上次 Hands Up， 然后 Baby Monster 又有 We Go Up， 这次呢又是 Burning Up， 好多 up。全部都在网上。那他们上半年出的 Hands Up 我很喜欢，那这首歌会长什么样子，就和我继续看下去喽。那喜欢 K-pop 专辑开箱或是我的生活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订阅一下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喽 ，Go！ 什么声音？哦，前面那个我感觉很酷。Ella 翻车哎，从里面走出来。Sweet。喵的可乐，嘎旺，嘎旺的裙子蛮好看的。Anna， 发火的辣炒年糕，着火了，洒水器。是在辣炒年糕店吗？哦，是 Anna， 怎么他们大家都很 hot 吗？哪里的 rapper， 又是那个帽子。是在哪个空间呢？哦，这段好听，搭配 Swing 的低音。可是 Anna 那个毛的东西有点。哦，是什么场子？解冻这在哪里啊？哦，这个特效。我现在看到那个 Anna 是绑双马尾，这是怎样？全部人着火。突然大叫，最近 Katy 是不是很喜欢这种音效啊？这种淋雨拍摄跳舞的是很好看，他甩什么？甩布哦。解冻，最后解冻了。我觉得这首歌还不错哦，就是又是他们没有出现过的风格。可是我个人觉得这次的妆造好像跟 Hands Up 其实差不多的风格。就是如果把这首歌放到 Hands Up 的那个专辑里面的话，我也不会觉得很怪的那种程度。因为这首歌是单曲嘛，就是只有这一首歌而已。但是歌曲跟 Hands Up 和 Drop Top 还是有点差别哦。然后我不知道是今年吗？就是 Katy 好像很喜欢那种，就是在电风扇前面唱歌那种音效，咿呀呜呀的那种感觉。就是上次 Hands Up 最后面 Dance Break 也有那个音效 ，Somi 的那个 Closer 副歌也是有这种音效。然后这次最后面也有，等一下，那这样算的话好像也就有2首啊，随便啦，不重要。我反而觉得这种的话，就是可能听第一次的时候会有一点点小出戏，但是要多听几遍就会慢慢习惯那一种。因为其实我第一次听 Hands Up 的时候，也是最后面那边我也是有点小疑惑，但是越来越上瘾的，包括这首歌也是，就是这种歌都是要多听几遍会习惯的歌曲啦。然后有一个场景我有点看不太懂，就是在百货公司的电器区吗？但是在后面又结冰，所以我想说还是他在库房里面，因为这首歌叫 Burning Up 嘛，就是燃烧殆尽的那种意思。我当初以为可能会是像 The Surfing Heart 那种概念，就是各个融化啊、燃烧那种，有燃烧，但是后面结冰，我想说，怎么跟我想的有点不太一样？妆造的部分哦，
我觉得都还不错啦。唯一有一个看不懂是那个吧，Anna 那个毛毛背心，就是我看到那个想说，怎么有点廉价呢？就是它的毛又不是那种真的很毛茸茸那种材质，就是感觉像是彩球，就是啦啦队拿那个彩球那个材质，想说放在上面好像有点怪怪的，就是摸起来不是那种很柔顺那种毛，摸起来是那种有点粗糙那种感觉。然后成员们的美貌不用讲了，绝对是满分的10分，他们在这支 MV 里面都很好看，都非常的漂亮，好不好啊？然后还有一件事情跟这支 MV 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啦，就是他们的手灯不是几个月前出来的吗？我觉得很可爱，可是我觉得有点像Dyson那个吹风机，只是上面有猫咪的那个耳朵，我觉得很可爱，非常可爱。如果它到了实体店面的话，我一定会买那种程度。但是我那时候看到的时候，我想说那个怎么有点像是猫咪张嘴那个图片，我放在这里两个比对一下，是不是有点像？那大家觉得这首歌怎么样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说一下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加开启小铃铛 ，IG 也帮我追踪一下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！记得把这部影片先分享给喜欢喵的朋友们、亲姑们、胖胖们。